他回家第一件事就是把自己的亲生父母赶出家门。是你们自己滚呢，还是我派人让你们滚？你说什么？老子可是你亲爹，从今天开始你就不是了。什么狗屁亲情，全他妈见鬼去吧。只因前世他被养子栽赃陷害，不仅遭到家人的冷漠偏心，甚至被全校师生群嘲谩骂，最后还落得个车祸惨死的下场。如今重活一世，当父亲再次举起藤条时，他选择不再隐忍。逆子，你还敢反抗了是吗？为什么不敢？我让你起来了吗？给我跪下！你个不敬父母、毒害手足的畜生！我们从小就是这么教育你的吗？你的家教呢？你明知道小翔花生过敏，却故意在他的食物里放花生酱，要是不管你是不是，下次就该放毒药了。小翔已经够可怜的了，可是你依旧一而再、再而三的欺负他，爸妈教育你也是为了你好，还不快跪下受罚！面对众人的呵斥，魏晨只是目光冷冷地扫了他们一眼，随后轻蔑一笑：堂堂卫氏集团董事长，手底下管着几千名员工，竟是个是非不分的蠢货！难怪爷爷常说你烂泥扶不上墙，一直悉心培养我当接班人，原来他早已看出你眼下心盲的本质，真是可笑！你说什么？我说错了吗？人家说什么你就信什么？连证据都懒得找，就对自己亲生儿子下毒手？你不是蠢就是坏。他要说屎是香的，你是不是也要尝尝？此时气急败坏的杜思慧上前想要一巴掌抽到他脸上，不料却被他挥手挡开。不要逼我打女人！你个小畜生，真是反了天了！谁教你这么说话的？真是养不熟的白眼狼！你们养过我吗？别忘了我可是爷爷养大的。听到这话的杜思慧顿时满脸难堪，片刻后又下意识举起了手掌。怎么还想打吗？你不就是因为生不出儿子，所以不得不找人取卵代孕吗？又因为我不是从你肚子里出生的，所以就一直看我不顺眼吗？还有你们这些垃圾，你们不就是嫉妒爷爷把集团30%的股份给了我，所以心中不平衡吗？以前我为了亲情拼命讨好你们，结果一个个拽得258万似的，真以为你们有多高贵是吗？死过一次的魏晨早已看透一切，现在的他只想撕碎每一个人的遮羞布。你们刚才的污言秽语我可以不计较，就当作是还了你们的血缘恩情，但是如果再有下一次，我保证以牙还牙，以眼还眼，你们不信可以试试看。此话一出，本就气急败坏的魏国红此刻更是感觉权威受到挑衅，心中的怒火再次燃烧。反了反了，小畜生反了天了是吧？今天我非得狠狠教训你，让你知道这个家到底谁做主。说完，魏国红拿着藤条就要往魏晨身上抽去，而魏晨却是咧嘴轻笑，眼神里透着一丝癫狂。看来你们是把我刚才的话当放屁啊，那我也就没必要再装了。你想干什么？什么狗屁亲情，全他妈见鬼去吧。魏晨，你疯了吗？快住手，他可是你爸呀。我是你爸，别打了。你们都是死人吗？还不快点拦下他，马上把这个小畜生给我控制住。快快救爸爸。魏晨，你怎么敢的？今天谁都救不了你。你这个疯子，鞭打亲爹是会天打雷劈的，我们魏家绝对容不下你这种垃圾。霎时间众人纷纷对着魏晨一顿口吐芬芳，然而却没有一人敢上前拉架。片刻后，打累了的魏晨顺手就将魏国红丢在一旁。快赶紧把人送去医院。不让家庭医生过来，这事儿要是爆出去了，我的老脸往哪儿搁呀？难怪大哥敢打亲爹，原来是料定爸爸不敢曝光出去。你可真够狠的。这个逆子狂躁症复发，马上给精神病院打电话，让他们过来拉人。听到这话的魏晨不由得轻笑起来，心中不免感叹这个爹竟然如此狠辣。上来就给我扣一顶精神病的帽子，这么一来不仅可以找回被打的面子，而且可以名正言顺夺走爷爷留给我的股份，还能好好在精神病院里收拾我一顿，真是一箭三雕的好手段啊。此话一出，客厅里的气氛顿时安静的可怕。就在这时，杜思慧似乎想到了什么，随后走到魏国红身旁。老公，要不这件事就算了吧。是啊，要是被人知道我们魏家出了个精神病，我们以后还怎么见人啊？不行，今天敢打亲爹，明天就敢毒杀全家，这种畜生不能留，必须让他尝尝教训。就是，他不仅敢害小翔，还敢害亲爹，这种弟弟我可不敢认。今天就算他跪下来求饶，都不能放过他。客厅里再次响起了众人的口诛笔伐，而一旁的魏晨此时却不自觉地勾起了嘴角，随后拿出手机拨通了一个熟悉的号码。公叔，休息了几年，身子骨没养废吧？带人来一趟老宅吧。随着魏晨的话音落下，在场的众人顿时全都露出了一脸震惊之色，而地上的魏国红更是吓得脸色惨白。你这个逆子，没事打电话给徐老鬼干嘛？你想造反吗？魏晨没有理会，而是静静等待起来。十分钟后，几辆豪车缓缓停在了门外，只见一个逃者带着20多个保镖走进了别墅。公叔，你带这么多人来想干嘛？少爷相照，我这个老不死的哪敢不来？如今什么阿猫阿狗都敢欺负到少爷头上，老爷子在天之灵可不想看到这样的局面。胡说八道，这个小畜生毒害手足，殴打亲爹，我难道还没资格教训他吗？那你就教训一个试试看。随着徐茂公的话音落下，刚刚还在嚣张跋扈的众人顿时全都哑口无言。此时所有人的目光都聚集到了魏晨身上。这下你们知道了吧？我想动谁直接就会动手，根本不屑于玩些不入流的小手段。倒是你们亲爱的弟弟可真像个娘们，天天只会学小女生栽赃陷害，不会是看宫斗剧看上瘾了吧？此话一出，魏家众人的脸上满是尴尬，就连看向魏翔的眼神里都尽是怀疑。我没有陷害大哥爸，那你们相信我？看着魏翔楚楚可怜的模样，魏家人顿时脸色骤变，一个个看向魏晨的目光都带上了厌恶。公叔，请这位魏晨先生吃点花生酱吧，我想看看他到底是不是花生过敏。徐茂公一挥手，两个保镖立马走了出来，而魏家人见状则是齐齐将魏翔护在身后。
放肆，你到底还要发疯到什么时候？魏翔不是说我偷偷在他的食物里放花生酱害他过敏吗？那就让我们看看他到底是不是装的吧。你敢？我他妈有什么不敢？谁敢惹我都得付出代价，你有本事护住他吗？给我关。闻言两名保镖一把挥开魏家人，直接将魏翔给揪了出来。爸妈，救我，过敏会死人的，救我啊！我真的没有陷害大哥。住手，你敢动他，我就当没有你这个儿子。小畜生，你当真是要把这个家给毁掉吗？小翔也是我们弟弟，你怎么能手足相残啊？太过分了，再不停手就别怪我们不认你。然而任凭魏家人再怎么呵斥谩骂，魏翔还是被灌下去了一整罐花生酱。快快把人送去医院。魏国红焦急地招呼佣人将魏翔拖走，而魏晨却没有阻止。这小子身上秘密颇多，太早弄死可没意思，让他慢慢享受折磨才有趣。好了，现在是你们自己滚呢，还是我让人帮你们滚呢？你说什么？老子是你亲爹，你竟敢把我们赶出去。我刚才说过的，谁要惹我不爽谁就给我滚出去，你们不会以为这是在开玩笑吧？再说了，不把你们赶出去，难道等着你们小儿子隔三差五来陷害我吗？本来就是你害的小翔，以为我们眼瞎吗？呵呵，魏家现在还轮不到你当家做主，你凭什么赶我们出去？别以为老头子把别墅给了你就可以为所欲为，未成年人一切都还得监护人做主，你敢再发疯我马上报警。你不会以为公叔可以一手遮天吧？没错，若是让人知道我堂堂魏氏集团董事长被人从魏家老宅赶出去，我还不如直接报警把事情闹大。公叔，接下来就看你的了。